我觉得这里可以再多出来两毫米。这这多出来两毫米会不会对供电有影响？只要电量足够的。怕你在那边吃不惯，我给你点了外卖，快下来拿。就在实验室楼下。谢谢我家婉婉。 就直接放地上。s u r s 你怎么来了？我想你了。你想我吗？你先下来，让我看看你。不，你先回答我问题。罗，我很想你，我超级想你。你给我的巧克力，我每天都在吃。教授好。好。 年轻人的恋爱让人羡慕啊！被您老师看到了、啊，他们会不会对你有意见？这大庭广众之下……大庭广众之下什么？炫耀自己有女朋友？你叫什么？婉婉，你真是个人才！真的没事吗？没事儿。 教授他们很和蔼的。你坐火车来的，啊，累不累？不累。我突然过来，会不会影响到你？啊？你要是有事儿，你先忙。没事儿，我先带你去休息。晚上呢，跟师兄师姐们一起吃个饭。嗯，好。我带了一些甜品，你下午记得分给他们吃。好。 怎么了？谢谢你能来。哎，你就是小师弟的女朋友吧？经常听他提起你，今天一见，果然很搭配，是吧？哎呀，真是般配啊！师姐，你们今天要毕业了吧？ 有什么打算？我啊，肯定还要继续上学。哎，你大师兄可厉害了，要创业。哟，你都要创业了？对，多吃点，吃菜吃菜，吃菜好好好来来来，来来来这个好，师兄<给>，这个好吃。好啦，太多了，我吃不下。不多，你要多吃点，养肥了才好。 有一种爱，叫男朋友觉得你饿。来来来，来，我们一起干一个！好，祝前妹和小师弟有甜甜的恋爱，好不好？干杯干杯干杯！来干杯！谢谢。干杯。这有什么好玩的？哎，望远镜。 虽然我们错过了日出日落，但我们现在可以一起仰望星空。我们可以一起看星星，是真的星星吗？你试试。我不会。我教你啊。您怎么什么都会啊？上次约你一起看流星雨的时候学会的。我们现在在东经一百二十度，北纬三十度。现在对准寻星镜。 就是这个，你调试一下。怎么算对准了？现在是最高倍率目前当两个中心点重合的时候，那就是对准了。准了，准了。好，那你现在慢慢的推，嗯、找星星吧。 有没有看见一个金色的圆形，像是一个光环？有哎，那是什么星星啊？那是土星环，是太阳系里最亮的一圈光环。真的能看到土星环，太神奇了，太美妙了！不过，你怎么突然想带我来看星星啊？ 因为我想像土星环一样，一直围绕在你身边，一直守护着你。